面对邻居的询问，赵某也是遮遮掩掩，而赵某的女友邓某干脆保持沉默。那小屋里究竟发生了什么？邻居们又该如何应对呢？几个邻居怎么敲门也没有应答，房东杜某让妻子报了警，并拨打了急救电话，自己回屋取来了钥匙，打开了赵某的房门。进屋以后吧，看到他就是穿个睡裤哈，带提不提的，就是胯上有血，但是那功夫他媳妇儿就是搁炕上蒙个被呢，盖个大被，光露一只左脚，没动弹。赵某一面说着不让大家管他，一面掀开了棉被，一把砍柴的斧头就藏在这床被子里，上面还有血迹。我怕他哈，再那个把斧子再拿到手中抄起来，再乱杀无辜。完我就是嫩他一下，把斧子嫩那块了，完他转身，他就回来穿衣服来了。这么我也没让他得手，完我就是给了他那个一拳，他就坐那块了。就在几名邻居控制住赵某的时候，港店派出所民警接警后也迅速赶到了现场，在房东妻子的带领下，来到了赵某屋内。进屋发现这个犯罪嫌疑人赵世立就坐在他家出租房的炕沿上，坐在炕沿上呢，他看我进去以后呢，我立刻就问他，我就端枪就喝令他不许动，当时他没有反抗，就说我只求一死，说这么一句话，我就更意识到问题严重。蹊跷的话语，墙上的血迹，一把砍柴用的斧头和蒙在棉被里生死未卜的人。当民警控制住赵某后，掀开被子，发现赵某的女友邓某头部有很深的砍伤，颈部有多条划伤痕迹。警方在初步勘查现场的时候，发现了一处可疑的地方。初步判断，这个被害人应该是没有反抗，要是反抗的话，他就是现场不是那么完整，就是没有很凌乱。现场没有打斗的痕迹，邻居们也没有听到两人争吵的声音。而在此之前，大家一起吃晚饭时呢，气氛也是很融洽的。那赵某和女友邓某也谈妥了结婚的事情。两人回屋之后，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呢？赵某的犯罪动机又是什么呢？当医生赶到案发现场后，对邓某进行了紧急抢救，可邓某最终还是因为抢救无效身亡。据邻居反映，在吃晚饭的时候并没有发现任何异常，赵某和邓某一直很开心。那么在两人回到屋内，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使情况急转直下，以至于酿成悲惨的局面呢？据赵某供述，两人回去后，邓某表示母亲身体不好，还是要回锦州老家看看。这一说法使敏感的赵某刚刚平复的内心再起波澜。赵某当时就有点失望，也有点生气，他当时就有一个偏执的想法，也是一个非常简单的想法，他就想用斧头以自杀的方式来威胁邓某，要邓某留下来。赵某从家里找出一把砍柴的斧子，用刃布架在自己的脖子上，威胁他女友如果不留下就自杀。看到这一情况，担心赵某再次受伤，邓某赶快去抢他手中的斧子。在夺斧子过程中赵某就是也不让他夺，就在挣扎。在一挣扎过程中，这斧头一甩，正好斧头的刃部正好砍在了邓某的脖子上，当时邓某的脖子上就出血了。看到邓某受伤后，赵某内心既害怕又激动，前段时间积蓄已久的抑郁情绪也随之爆发。当时念头就是说，我把女友邓某给杀了，杀完之后我再自己自杀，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在一起生活了，就不用分居生活了。行凶后，赵某发现女友倒在炕上不再动弹了，开始变得激动。就在这个时候，几名邻居进入了屋内。面对情绪有些失控的赵某，他的身边还有凶器，可即使在这样的情况下，几名邻居也没有犹豫。犹豫了吗？当时进去管这个事儿的时候？那可不能犹豫。这不也挺危险的吗？危险，再怎么危险，比生命来说，危险险那也不能说，就看着叫他看，真正进不去的没办法。这发现还是晚了，还是知道晚了，一点迹象都没有。哪怕再早就赶上，
也希望不至于发生这个事儿。如果他们再早发现一点多好，不可能出现今天这个事儿。从一开始发现异常情况，到迅速行动控制住犯罪嫌疑人，并抓紧时间报警拨打急救电话，对于几名村民的表现，警方给予了高度评价。在这起案件中，这3个群众为我们及时破案、及时抓获犯罪嫌疑人起到了关键作用。那么，我们现在的社会风气需要公安机关和人民群众共同编织一张正义力量的网。事发后，邻居老李不愿再想起悲伤的往事，搬离了那个小院。房东杜某夫妻看着空荡荡的房屋，总能回想起几家人聚在一起吃饭聊天的画面。对于赵某夫妻的悲剧，几个人都感觉非常惋惜。他们平常感情特别好，从来没有吵架的时候。就当天晚上，我假如说，就是说我听到动静的情况下，我知道他能伤害我的情况下，我都不能让他这样做。婚姻被彩礼绑架，婚俗逐步演变成了畸形的价值观，动辄数万元甚至10几万元的彩礼，让很多农村青年难以承受，这也是这起悲剧的根源之一。那在农村春节前后呢，都是结婚的高峰期，也希望这起案件能够让正处于此情形下的家庭有所反省，还原婚姻的纯粹性，让悲剧不再重演。